所以你要问我此时此刻呢，我认为讲因素，只要有一个人还愿意听我讲笑话，我就去讲。我们很多人不快乐，是因为大脑的那个血清素叫做传导物质低落。好、哦，那低落的情况之下呢，大人就不快乐，不没有幸福感。他说你不用补，因为你超标，怪不得你每天呢、哦、嬉皮笑脸。旁白哥报报独家沈玉玲自颁最佳主持人奖，接尾牙就赚875万，财富自由不退休。我希望呢，明年我们11点热炒店呢能够顺利入围，不然按照这种越级打怪的逻辑下去，我们明年再站上这个舞台，可能就是要拿终身成就奖。是荒谬大师沈玉玲许愿成真了，他和 Melody 主持3年的11点热炒店入围今年金钟奖最佳综艺节目主持人，要与胡瓜、吴宗宪和曾宝仪在同一个项目竞争。这10年来呢，以通告王之姿，然后断断续续的做了好几个短命的节目，然后终于迎来的呢一个呢让我安身立命、扬名立万、光宗耀祖，然后我慢慢的呢朝向专业主持，一庄一协。所以你要问我此时此刻呢，我认为讲因素。乐天的他没被疫情打败，景气回来了，他尾牙狂接35场，每场税外20万，875万元台票就这么入袋。我的那个物欲也不是很高，我就买车嘛，就这样而已嘛。对。啊，买房嘛，买房不能讲是花钱，买房是投资啊。4栋房、3辆豪车，总资产破亿的沈玉玲没有退休的打算。人哦，有事情做就不要退休，人会生病啊，会衰老啊，都是来自于退休。哎，对吼，小兰威廉神也55岁了，他定期看医生抓补品。他那个科别很特别，叫功能医学。威廉不知道，医院吓一跳嘛。像我们一天到晚在补叶黄素，现在人已经成为每天必备的。他一验，他说你开始吃叶黄素了，你叶黄素超标。我们很多人不快乐，是因为大脑的那个血清素叫做传导物质低落。好、哦，那低落的情况之下呢，大人就不快乐，不没有幸福感。他说你不用补，因为你超标。怪不得你每天呢、哦、嬉皮笑脸。我和嬉皮笑脸的他聊到女儿，更是喜上眉梢。自从我们带他去看 BLACKPINK。高雄的演唱会以后，對，他完全失心疯、嗯、任何时候都在跳。妈妈就看他有，既然这么有兴趣呢，就安排去。这些老师呢为了生计被逼到每个都要跳 K-POP， 我就亲眼看到一个明明本来在跳骚洒吉鲁巴那一种的，摇身一变在那边 How you that 啦哒啦哒在那边跳BLACKPINK， 我突然心中一阵酸。三立娱乐新闻报道。